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全。这几天大风天，我又出来赶海了。今天出来找一找，看有没有货。走了。螺，哦，空壳的。哇，你看这个海龟，漂亮吧？哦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弄一下就进去了。走了，继续找了。 哦，今天运气爆棚啊！刚刚下来就有这个，估计今天又爆图呢。哦，哇，握到这边来了，你厉害！哦，看一下大风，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。好了，继续找，今天运气爆棚了，这大风天就是好。走了。哎，你看。 这个辣螺多不多？哇，太多了！这个我们基本是不要的。然后有哪个粉丝捡要的话，到时候留言我带你过来一起捡这种。这个辣螺很好吃的。哇，太多了，不捡这个。哎呀，走了。你看，来过来，哇，海里螺，哇，爬到这边来，哇，吸得这么急，哇！ 来，起来了！哦，拉不掉，只能硬走了。哦，这个可以，肉满满的。走。哇，这边辣螺很多。小一只啊。啊，你看那个是什么东西白白的？我过去看一下。 哇，上一个，你躲在这么里面干嘛？来，出来，慢点，别急，来，出来。哇，还躲，来，哇，吸得这么紧，你不，哦，这个漂亮了，又掉了一个，来。 先进去，哇，自己跑进去了，都不让我放进去了。这张一个这么等不及啊！你看这边这个螺其实多，不过这个螺吃起来麻烦，很好吃的，炒起来很麻烦。这个我们这边叫螺钉螺。喂，你看那个。 死鱼啊！哦，这大风天，这估计被海浪打上来了。哦，没有味道，哇，还挺新鲜的。这个应该是早上刚刚打上来的。收了，这个环钓可以，大概3年左右。收了。 哇，这什么东西？我刚才划了一下，哇，走在这里面跟扎死一样。哇，我看地图都没感觉。哇，这个是环地鱼，哇，这个可以，哇，这个估计在古代时候是不是那个皇帝吃的？哇，还活着，我以为死的呢。哇，这个可以，哎，这个给它收了。 得抓紧回去，还没吃，抓紧回去给它卖掉。这个在我们这边大概80块左右，一斤大概80块左右。哇，那你看都皱山了，估计是漂上来的。哇，整体跟渣子一样，躲在渣子里面都看不清楚。这个要赶紧拿回去给它钱去掉，给它卖了。哇，这一条鱼差不多2斤。哇，赶紧回家了。弄了，好，
直接差不多爆存了这一条，也收了。好了，回来了。刚刚有个朋友打电话要这个，然后过来买了。看一下，131，算130，给他。哦，哎。支付400块。来130了。对，130。好了，已经到站。现在回去了，这些带回去吃了，给小孩子吃了，走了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边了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关注点赞，谢谢，拜拜。